嘿，大家好，我是杨峰。那么今天的话呢，我们跟小宝一起来玩一下这个段位跑酷啊。大哥，别看现在我们是菜鸟，是不是？那我们一会儿可就不一样啦。别看我们现在是菜鸟，没事儿，菜鸟玩起来有菜鸟的好处嘛，是不是？菜鸟玩起来有菜鸟的好处，没关系。现在看没？哎，我们现在已经不是菜鸟了，我们已经升级成为新手了。Beautiful， 恭喜恭喜！恭喜恭喜，已经是新手喽，已经是走你漂亮，走你，走你，哎，走你，走你 ，OK， 小觉一睡，哎，走新手，新手确实很一般呢，是不是 ？OK， 前面什么？哦，萌新，哎呀，哎呀，怎么才在萌新啊？哦。那这个还挺好玩的，这个跟这个之前那个叫什么各种难度还比那个还好玩一点，我觉得。这边的话我们可以慢慢升级，是吧？萌新，萌新完了是什么难度？萌新完了是什么难度？我们现在已经是萌新了，已经不是新手了。我怎么感觉新手其实比萌新要那个什么呀，要厉害一点呢？你们觉得呢？没关系了，当然这个的话，我们现在萌新只是暂时的。看见没有？马上我们现在就变成普通了。我们现在是一个普通玩家。哎，管他呢！哎呦，哎呦，普通玩家啊，这个挺简单的。我们现在是一个普通玩家 ，OK。当然了，马上我们现在就成一个哇专业玩家了，马上就到专业玩家了。可以，我们一路从刚刚第一个难度是什么啊？我怎么忘记掉了 ？OK， 戳，这个时间没把握好啊，时间没把握好。我觉得这个东西随便跑吧，随便跑迟到，随便跑，看见没有？现在是专业厉害了，那必须厉害了呀，是不是？必须的，必须的，走你！哎，我天！ OK， 走，漂亮！继续，这是什么？嗨，作者迷你号，他说最后有空气墙，哎，这个，这问这种问作者迷你号的，我怎么知道啊？哎，漂亮！哇，这什么呀？2684，哇，这你们知道选什么吗？我别急，我心算一下，这是268453是吧？哎，心算一下，这个多少呢？加上这个59564，再加888562，再减10000，123，4个零，我的天哪，这只能算个大概啊，只能算个后面的位数。其实像这种比较难的题啊，大家算那个后位就行了，不用把它整体都算出来。32，我记得后面应该是59啊，后面49应该是59，后面应该是59。漂亮，看见没有？什么叫心算能力？凹的大写是什么？啥意思啊？没看懂，哎，在这儿，管他呢，走你，小觉一睡，漂亮。我就该中间的了，哎，该中间的了，高手啊！现在我们晋升成高手了，简单，难不住我，这什么？哦，随意，哎呦！动不了，我天，他这个改了，他这个不能让你随便动的，潜行键的时候无法动。哇，你看，啊，他这个上面加了一个空气墙，挺坏的。看来这个越往上的难度，确实他这个坑也挺多的，不过没有关系。大神，哎，我终于到大神关卡了。OK， 这个上来之后，
上来之后我们就不能摁前键了。哎，好了，我们已经是大神了，还没有完吗？一段段升级啊！哎呦我天！哎呦我天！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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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漂亮！哎呦！哎呦！嘿嘿！beautiful！ 走你！哇，这么长吗？我的天哪！大兄弟啊！大兄弟啊！这跳，我跳一辈子了。虽然说二段跳它不难吧，但是你这也太多了吧，大哥。虽然说你二段跳不难，但是你这也忒多了。哇，手都累了，真的手都累了。这写的啥？有一个箱子自己找，找什么？找什么？不找了。这个的话其实也还好。哦，漂亮！想想啊，有空气墙，走这边就 OK 了。这是什么？这里有空气墙，还好吧？目前没感觉到有多难啊。神器！我天，通关了吗？哼，看的是猪。哎呀，通关了，漂亮！这不过如此嘛，是不是？啊，这一个跑酷也不过如此。出口，哦，哎呦，哼，哎，不对，那不是出口，从这儿看的话，我们应该要一直走的。哎，你看看，这把我们，哎，这才是真正的那啥。黑的是，我天！这个作者为了坑人，真的是无所不用其极啊！哎呀，所以说我们只能反向思维了，直走吧。哇，有点坑啊！讲道理，真的有点坑了，但是没关系，马上我们就要全部的这个应该叫，感觉挺像那个叫什么打段位的啊，是不是挺像打段位的？我们先把所有段位全部都打完了，这样的话，哎。保存一下，出口是出哪儿去啊？不对，走不动了，这外面不能走，这个外面不能走啊，走一下这边，不能走，这边得直接跳吗？啊，这条路就不能走，那我们怎么上去啊？怎么过去啊？有点费劲了呀，这怎么过去啊？好像只能走这儿，哦，从这儿走，哎，也不能走了，哎，出口也出不了，这坏的，说不定是只能往这边走啊，可能真的是要从这儿外面要跳一下，哎，不行啊，这外面也过不去啊，那是从哪里走啊？你别说，这还挺坑的。哎，嘿嘿，但是坑归坑，对不对？坑归坑啊，该通的关还是得通，哎呦，行，不玩了。哎呀，这后面我已经注意到了。行，那我们这个本视频呢，基本上小前锋啊就关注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